打呼。睡觉的时候因为呼吸道不顺畅而发出声音，就叫做打呼。双腿盘坐，心神守一，调整呼吸吐纳，就叫做打坐。4个人坐在一起玩麻将赌钱，就叫打麻将。限时之内把球投进篮筐里的运动，就叫做打篮球。趁着四下无人，偷偷摸摸的拿着手枪，就叫做打猎。